没错，还有10天，中国就会重开国门。尽管外界对于北京当局不尽透明的疫情数据存有疑虑，不过中国游客即将入境我国，已经是铁板钉钉的事了。旅游业者阔别3年，重新招待久违的中国客人，又该如何把握机会？经济专家给业者说5招，在接下来的1个星期，好好装备自己，适时出台适合中国旅客的旅游配套，才能在与邻国同场较量的这一片红海中杀出重围。至于吉隆坡的旅游景点摊贩，一律准备就绪，迎接来自神州的旅客。那说到疫情的隐忧，商家们反倒是没有太过担心。北京几天前一声令下，宣布下个月8号敞开国境。消息发布后，中国旅游平台的国际机票搜索量瞬间暴增8倍，而我国也成为中国游客热搜的10大目的地。回顾疫情爆发前的2019年，中国是我国第3大旅客来源国，但中国游客来马的消费力却高居第2。中国人闭关锁国整整3年，终于迎来了出境旅游的曙光。不过，我国业者是否都准备好迎接这一批海外交客？诺丁汉大学经济系助理教授肖赛子认为，商家们还可以多做点努力。搜索平台上排名第一的是我们的邻国泰国，他们在无论在天气、气候还是旅游的一些配套上，都跟马来西亚产品有非常大的这个同质性和竞争力。所以我觉得这个第一点是马来西亚的商家们怎么样能够加快的步伐，推出更优惠、更具有吸引力和竞争力的这个产品，然后能够把这一部分的游客从泰国本来想去泰国和印尼的这些游客能够争取到马来西亚来，我觉得这是他们需要努力的第一件事情。肖赛子认为，疫情改变了人们的生活，出游模式也从一般观光旅游团转变成量身定制的自由行。遗憾的是，我国旅游业者并没有在过去3年里特别用心地耕耘线上营销。疫情期间，大家也发现线上的营销变得越来越重要，所以我觉得我们的很多这个旅游业的这个从业人员，特别是一些中小型企业，怎么样能够利用好我们的一些社交媒体，把更好的这样的一些资讯、更好优惠的配套，通过线上的营销的方式推送给我们这个中国想要更多进行自由行旅游的这些潜在的游客，我觉得这也是非常重要的。记者今天走访吉隆坡热门景点磁场街，发现一般工作天上午的人潮还是相当拥挤，摊贩对于中国客人即将来马，一律乐见其成。做唔做到就其次咯，系咪？睇到条街都多啲人咯，哎，多啲人都。总言之，人多我哋就机会有机会多啲啦。我哋系预备咗嘅，但系人多几多我哋仲未知道，因为而家暂时好多都系印尼华侨落咗嚟，但系过咗呢个1月就唔知道啦。因为系会希望中国开放，等中国佢哋嗰啲人入嚟咯。啊，你一睇到中国已经 block 咗咁多年咗，依家开放咗系咪？佢哋一定啊落嚟马来西亚消费咯，因为马来西亚嘢平又好食。你唔好話買中國遊客，香港啊都好多嚟，台灣都好多中意馬來西亞。其實馬來西亞幾好嘅地方嚟嘅。撇開防疫入境管控的因素，中國人即將到來已經是既定事實。對很多靠旅客做生意的商家而言，當務之急就是要如何裝備自己來迎接中國客人。關於疫情這一回事，真的擔心不了太多。唉，嗰啲唔使擔心啦，而家Omicron嗰啲係好碎料嚟嘅啫，係咪？中到咪休息2日咯，搞掂咗啦，唔需要太過去驚佢噶啦。自己口罩啦最緊要。啊，沒關係，人民幣的強大已經可以保護我們了。啊，因為我們現在經濟不好，我們需要人民幣。所以病毒方面是？病毒不用怕病毒，因為病毒我的朋友跟我講，有病毒就有朋友，沒有中病毒的人是沒有朋友的。因為病毒是人傳的嘛。你有很多朋友，你就很多病毒咯。我都好驚啊，驚唔到幾多嘅啫而家。真係驚唔到幾多，因為而家周圍都有咁樣個病毒啊，冇得好驚啊，冇得好防備咗佢。磁场街大部分商家都认为，从疫情中解封是全球大势所趋。尽管中国这一回动态清零硬着陆，为全球疫情发展带来诸多不确定，但是做生意的人普遍乐观，已经卷起袖子，准备趁这个良机收复过去3年的失地。八度空间张以柔吉隆坡报道。